河南一地近100只山羊集体跳崖，牧羊人损失10几万。山羊为何会集体跳崖？近期在河南一地出现一件怪事，在一处挂壁公路上，有一群山羊接连从山上跳崖坠亡，损失超过几乎10万。这些山羊的数量可能就有100多只。事件传到网上，网友纷纷表示：山羊是想不开吗？那这些山羊为什么要集体跳崖呢？山羊也是大多数人们会饲养的一种家畜，因为饲养简单，还很好管理。同时，我国也是驯养山羊最早的一个国家。山羊这种动物的分布范围也十分的广泛，只要是有家畜的地方，就一定会有山羊。也是因为山羊是食草动物，所以它们之前在野外生存的时候，为了躲避天敌的追捕，就练就出了非常灵活的活动能力。山羊和其他的动物不一样，喜欢跑跳。它还有非常强的平衡能力，就算是在悬崖峭壁上，它们都能自如的活动，也很喜欢在高空的地方活动。就算是山羊的身体灵活，但是它们也并没有进化出抵抗天敌的器官，所以它们在野外生存是处于劣势的。同时，山羊还是属于群体动物，特别是在放牧人在野外放牧时，山羊也是成群结队的，并且山羊嘴里尖利的牙齿也只是它们用来吃草的。同时，头上尖角也只会在羊群内部相互抵斗，它们甚至会因为羊群之间相互决斗而撞伤。更加奇怪的是，一旦面对羊群以外的其他动物，山羊是完全不会用脚来抵抗的。其实也是因为它们非常胆小。既然它们胆小，为何山羊这次要在公路上集体跳崖呢？难道真如网友所说，他们想不开？河南近100只山羊接连跳崖，现场惨不忍睹，养殖户损失10几万。而这条挂壁公路也是最险要的一条路，那为何这些山羊要突然选择跳崖呢？根据现场的人员答复称，在路上放羊人带领着自家的100多只羊，刚出了一个洞口，领头羊就突然带着身后的羊群跳下山崖，羊群瞬间挤到一块，都跟着跳了下去。放羊人还没有反应过来，羊群已经掉落到了山崖之下，导致90多只的山羊死亡，令放羊人也十分心痛，造成的损失也不小。村民小王的这些羊本来就只有100多只，一天就损失了90多只，这些死后的羊当天就被贱卖了，也能减少损失，不过也因此赔了10几万。专家也表示，这种群体山羊跳下山崖比较少见，可能不仅仅是受到汽车惊吓的原因，可能也有一些自然现象的可能，不仅会因为隧道内的灯光会受到惊吓，可能是他们在看到自然界中其他的情况所导致的跳崖行为。后来经过证实，当时羊群经过的地段应该是因为有汽车鸣笛，所以导致羊群受到了惊吓。羊群受到惊吓后就会四处逃窜，也是符合常理的。它们一旦受到惊吓，就会失去秩序。毕竟羊也不知道在山下会面临深渊。而发生大量的羊群跳崖事件，并不是因为所有的山羊有问题。上百只的山羊群体中，如果没有一只绝对意义上的领头羊，也很难保持整个羊群队伍的整齐。因此，这个羊群肯定也是存在头羊，事故中的头羊应该是受到了惊吓之后，一时间的慌乱就跳下了悬崖，或者是不慎跌入悬崖，而其他羊就是在看到领头羊跌落悬崖后，纷纷跟着它跌落了山崖。这就是他们中的羊群效应，也就是说，头羊往哪里走，其他羊就会跟着往哪里走，这样的行为也很常见。马群也是这样。河南一地近100只山羊集体跳崖，牧羊人损失10几万。那放羊人是如何带领这么一大群羊的？其实就是因为在羊群中有领头羊，只要将领头羊控制住，其他的羊也就坚定地跟着领头羊，以此来控制整个羊群。而领头羊也是在整个群体中自我竞争中出现的，所以这样的领头羊是能被其他羊所信服的。这次也是因为领头羊跳下，其他同类也是跟随的。尽管山下看起来是万丈深渊，羊群也会跟随。也有人对羊群进行过一个简单的实验，在领头羊的跟前放置一根木棍阻挡它前行，看看后面的羊会不会选择绕道还是继续跟随。发现领头羊在跳跃过木棍后，其他的羊也会用类似的方式跨过木棍，所以可见领头羊在羊群中的作用还是挺大的。这种领头羊带领羊群自杀的事件还是比较多的，要不是因为意外，要不就是因为判断失误导致的。在土耳其也出现过这种事件，一场规模巨大的绵羊跳崖，牧羊人只能看着它们一只一只的跳崖。后来调查的时候，发现是领头羊在吃草的时候不小心掉下去的，结果被羊群追随，导致集体跳崖。也有专家对羊这种动物进行过研究，发现它们确实是弱智动物。最敏感的就是吃草，对于青草的味道，羊也是特别的敏感，对其他的事情也就并不敏感了。羊也不会思考，它们只会随着其他同类的动作而随着去做。
同时羊也是低级动物，就算是人们在宰杀它的时候将它控制起来，这时羊也还不知道是要将它杀掉。不过也就是因为羊的大脑神经机能简单，人们才会去饲养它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喜欢本期视频可以添加关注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